张啊，就是25000，因为好像骗学生不知道行情。回想过去租房子被无理扣留押金，再也拿不回来，高小姐一肚子火。房子其实也不是很新，那本来就是会有一些壁癌啊，或者是有一些掉漆的地方，但是他就说哦，这是你们住进来才造成的，所以我整间都要重新粉刷。那油漆工还有今天工跟料的费用，然后还有就是居家打扫啊，像滴滴扣扣加起来大概才25000。小资族高小姐大学时期租屋2年多，房东要求缴3个月的押金，后来她退租，房东却以房间脏乱、墙壁不够干净为理由，扣了她2.5个月的押金。过了没几天，她就报她二房东，是因为刚好她有去上新闻，不然也不会这么的晚住。就知道房东房客闹到不欢而散，类似租屋纠纷时有所闻，甚至还出现像张淑金这样的过往离谱案例。行政院消保处决定修正租赁契约规定，新增房东押金不得收取超过2个月，水电费单价签约时也需明确订书每度收多少，防止房东以任何不当理由来超收。我比较保障啊，因为就是有法律的问题的话，直接走法律途径也不会有问题，因为白纸黑字都写得非常清楚。不改善的话，最高可以处到新台币这个50万元的罚款。房屋修缮部分，契约上也规定由房东全权负责，一旦房客或房东想终止契约，也必须事先定好，至少1个月前先讲明。担心房东狮子大开口，违约金也被要求，最高未来将只能收取1个月，新契约最快6月上路。根据统计，国内租屋人口多达200多万人，消保官2年来。首度修正契约，防止类似张淑金的二房东纠纷案例再次发生。记者陈旭武、邓丽台报道。